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今仔日来讲牵扣、扣实、扣紧、扣分、扣起卡。先来讲牵扣，这位中官牵扣济济部属，真受到敬重。感谢你当年的牵扣，我才有今仔日的局面。再来扣实，是大人扣实，凊菜唔甘倒掉，过暝拢搁烫来食。阿嬷真扣实。一寡衫裤穿了搁再穿，补了搁再补，也是补年年。扣紧，阿公感叹讲，伊已经老啊，面皮拢扣紧啊。扣紧裙，嘛会使讲百紧裙，春夏秋冬四季拢适合穿，会当来展现着无同的魅力。搁来扣分，心内扣分，对家己嘛是一种的伤害，所以就爱放下，会当原谅就原谅。过来，这句是俗语讲的哦，讲言者有理，听者艺巧。当年我无心的一句话，伊到呾要来扣分，扣起骹。查拉宝一听到主人家开门转来，随扣起骹白日弄。今仔日的台语字，牵扣、扣实、扣紧、扣分、扣起骹，实在真趣味。